疫情指挥官陈时中12号确诊，13号开始居家照护，到现在已经期满达到了解隔离的条件了。但是今天下午的疫情记者会仍然没有看到他的身影。对此，记者会一开始，代理发言人罗义军就先说明，因为陈时中还是快筛阳性，有轻微咳嗽的症状，因此采居家办公、视讯开会，不出席记者会。但是先前指挥中心曾经说过，解隔条件不论是快筛阴或者是阳，是以隔离天数为准。外界就质疑了，这是不是双重标准呢？罗义军就解释了，陈时中只是比较谨慎的自我要求，而企业其实按照一般的规定就可以了。下午2点一到，指挥中心开记者会，却还是由代理发言人罗义军上场。隔离期满的指挥官陈时中人呢？因为就是说今天有自己自行做的这个快筛仍然是阳性2条线那而且他还有一点点轻微的咳嗽的症状所以目前他今天是采取这个居家办公跟尽量采取用视讯的方式开会，他是采取比较高规的方式今天就不出席。但先前指挥中心在记者会上才说过，解隔离条件以天数为准，指挥中心交代言犹在耳。那比较淡，也许代表病毒量比较低是以这个天数为准。外界好奇怎么到指挥官这儿变双标？部长他是本身比较谨慎，他想说就是因为在这个记者会还是有很多的记者朋友在现场，是属于比较是自我要求的这个部分，并不是在我们这个解隔离条件跟自主健康管理规范里头所要求的，所以也希望说企业不需要拿这样的一个特例来作为通案的一个适用。强调是特例，并非解隔离条件。陈时中身体状况如何？指挥官本人日前也透露，一度发烧3天，退烧后仍有咳嗽，遵照医师指示服用抗病毒口服药物莫纳皮拉韦。罗义军也强调，这几天陈时中以视讯开会，元气精神都不错，也没有常在视讯中咳嗽。陈时中会以高标准自我要求，似乎就是想确认快筛阴性后再重返记者会跟大家见面。记者综合报道。